国务院办公厅27号发布关于延长2020年春节假期的通知，经国务院批准，为加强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疫情防控工作，有效减少人员聚集，阻断疫情传播，更好保障人民群众生命和身体健康，现将延长2020年春节假期的具体安排通知如下。更多新闻，下载北京时间 APP， 每一条新闻都发生在北京时间。